今天，美国正式退出世界卫生组织了。实际上呢，特朗普第二次就任总统之后啊，美国已经宣布退出了66个国际组织。很多人在想，美国下一步会不会连联合国都要退群了呢？今天呢，我们换一个角度来看这件事儿啊，我们把国家当成一个长期投资人，把这一次美国退出66个国际组织当成一次国家层面的资产配置动作，来看看它到底在做什么样的选择，以及对我们普通投资者来说，这件事儿有哪些启示。刚才我说美国退的66个群，当然不是微信群，而是长期存在的国际组织。那这其中呢，就包括35个非联合国组织和31个联合国机构。那么，联合国体系内的这31个机构都包括哪些呢？典型代表啊，包括世界卫生组织，英文简称呢 WHO，还包括呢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联合国人权理事会、联合国难民署等等。那这些呢，凡是带联合国的这些机构，对我们来说都是耳熟能详，经常在新闻里面听到。它们的核心特征都是挂在联合国体系下，有长期预算的，有会费分摊机制的。那么这一类呢，应该说叫做规则型加公共品型组织。第二类是非联合国的多边组织35个，那包括呢叫全球公共卫生基金，还有某些环境啦、妇女啊、教育专项组织等等，还有一些区域协调机制。那这些组织呢，不一定是天天上新闻的，但是它的会费账单是按年或者是按项目走的。它们的核心特征呢是项目制、专项拨款，目标单一，但是周期很长。所以呢，这一类更像是长期订阅服务。那这些组织呢，有几个共同的特征啊。第一，它们不是一次性的支出，而是长期的会费。第二，它们不仅意味着交钱，还意味着长期责任和义务兜底。第三呢，这些支出啊都是刚性的，每年都要发生。特朗普这次呢，就等于把这一系列长期的订阅一起给停掉了。这66个组织当中，大家最熟悉、最有代表性的，就是集中在这两个体系了。一个就是以世卫组织为代表的功能性机构，一个呢是以联合国为核心的多边体系。那么核心问题来了，美国为什么要系统性的退群呢？如果我们把国家看成一个投资人，我们会发现特朗普这一系列的举动背后有三个动机。第一呢，就是从全球公共品到本国优先。那这些国际组织，它本质上是在提供什么呢？协调规则公共品。但是问题是公共品的成本现在越来越集中在少数的国家身上。过去呢，美国愿意承担一部分全球公共品的成本，是因为那样做能够换来规则的制定权和它长期稳定的红利。但是现在呢，美国就开始问自己一个问题了：我为什么还要继续为一个不再统一、我也协调不了的世界买单呢？第二个原因呢，就是从规则红利到规则负担。那么，当规则不再带来红利的时候，它却要承担这样长期的责任。那么这些规则就会被重新定价，甚至被放弃。第三个原因就是从效率最大化转向安全最优先。当国家开始像一个长期投资人，它就会减少不确定性的支出，收缩外部的义务，提高内部安全和可控性。退群本质上呢是一种止损，它也不是断交。那么接下来呢，我就从大家最熟悉、争议也最大的世卫组织和联合国开始，一笔一笔的把这个账给大家算清楚。大家现在最关心的就是这个世卫组织美国推群的问题。那世卫组织到底是干什么的呢？首先世卫组织不是救援队，它也不是医院，它主要呢就是干这么几件事儿。第一呢，就是疾病监测和信息通报，它维护的是一个全球公共卫生信息网络。第二呢，就是制定公共卫生的标准，比如说疾病的分类啦、诊疗的建议啦、应急框架等等。第三呢，就是对发展中国家做技术援助和培训。第四呢，就是协调各国卫生系统。那注意，这里是协调而不是指挥。所以世卫组织更像是一个全球卫生数据库和协调的中枢，而不是一个能直接下场帮各国解决问题的卫生机构。那咱们先帮美国算算世卫组织的这笔账。
这是美国这次退出行动当中最受关注的一个机构。世卫组织的资金来看呢，主要分为2部分，一部分是会员强制缴纳的会费，另外一部分呢是大家的自愿捐款。在退出之前，美国长期是世卫组织的最大出资国，它的强制会费加上自愿捐款，美国一年在世卫组织上的支出呢，大概是在4至5亿美元这个级别。也正因为出钱最多，美国对世卫组织的效率、透明度和实际作用一直是非常的敏感。咱们再来看看中国怎么样呢？在世卫组织的强制会费呢，大概是每年4000万到5000万美元左右，再加上一些自愿的捐款，中国每年给世卫组织的总支出大概是在6000万到1亿美元之间。那很直观呢，我们对比一下中美2国在世卫组织的会费花的钱呢，美国是中国的好几倍。算完这个钱之后啊，一个问题自然就会出现了。那美国会想，这笔钱到底交的值不值呢？美国对世卫组织的不满核心有3点：第一呢，就是嫌它的信息不够透明，时效性太慢；第二呢，就是觉得它的决策流程太慢，协调效率太低；第三呢，美国认为自己出的钱最多，但是话语权呢没有正比例的增加。说白了，特朗普觉得给世卫组织交这么多会费这事儿啊，性价比不高。在2019年、2020年新冠疫情爆发之后，很多人对世卫组织也非常失望，觉得他好像什么都没干，或者说干得太慢。但是如果我们把情绪放在一边，只看制度的定位，那么世卫组织在那次的疫情当中确实也做了几件事儿。第一呢，它是全球疫情信息的汇总平台和发布平台，那各国上报的数据、病例变化、病毒的特征都是通过它进行集中和对外发布的。第二呢，它确实发布了大量的公共卫生技术文件，比如说防控建议啦、检测的标准啦、统计的口径啦，那这些呢不是命令，但是是医学和公共卫生层面的说明书呀。第三，它毕竟推动了全球范围内科学家、医生和实验室之间的协作，包括病毒基因序列共享和科研沟通。第四点呢，对于一些医疗体系本来就很薄弱的国家来说，世卫组织在物资、技术和培训上确实起到了兜底的作用。所以呢，这次美国彻底退群之后，西非一些国家的脊髓灰质炎根除、疟疾防治等项目就被迫暂停或者是缩减了。当然，同时呢，我们也必须说清楚一件事啊，世卫组织它做不了很多人期待它做的，比如说它没有执法权，它不能强制调查任何国家，它也不能下行政命令，它也不能替任何国家做防疫的决策。那新冠疫情真正暴露出来的，其实不是世卫组织有用没用，而是一个更底层的事实，就是这个世界并不存在一个可以替代主权国家政府的全球政府。好了，那说到这儿了，很多人会问了，这美国呀一下子退出了66个国际组织，退群是不是一下子能帮他省很多钱呢？那首先咱们把预期得说清楚。第一，目前还没有一个官方公布的总的金额，因为不同组织的会费结构呢，确实也不大相同，有的是强制的会费，有的呢是项目的拨款，还有的呢是自愿的捐款。那如果我们按照美国对世卫组织的会费大概来计算，它退这66个群呀，至少每年能省下100亿美元级别的会费。第二呢，退出也不等于它马上就立刻重担减轻、清零了啊，已经承诺的这个项目，已经产生的义务还是要结清，所以才会出现它退出世卫组织之后，世卫组织的干事也说了，美国必须把它欠的2.6亿美元的会费补完，才能够正式的退群。那第三呢，我们说重点不在短期，而在长期。如果只看这一年啊，对美国的财政来说呢，也不是生死线。但是如果我们真的把时间拉长到10年、20年，那这些钱呢，毕竟是一条非常稳定、刚性的支出和现金流。美国现在做的其实不是情绪性的一种断裂，而是非常典型的资产配置的动作，就是不再续费，不再兜底，把未来回报不确定性的长期支出先停下来。如果我们把美国当成一个长期投资人来看，特朗普现在做的事情呢，只有3件事儿。第一，减少长期的负债和隐形的义务；第二呢，不再为公共品兜底了；
第三，它要把资源留在国内，优先内部安全。讲到这里，一个大家更关心的问题就出现了。那美国既然已经退出了66个国际组织，有没有可能下一步直接退出联合国呢？从制度上来说，美国理论上是可以退出联合国的，但是从现实角度来看呢，这种可能性非常低。联合国呀是一个主权国家自愿加入的国际组织，那在联合国的宪章里，并没有说成员国禁止退出，所以从法律层面讲，美国也不是被锁死在这个联合国里面。但是问题不在于能不能，而在于他这样做值不值。既然讨论的是是否退出联合国，咱们就先给美国算算这笔账，就是他在联合国呀到底要缴多少钱。联合国有一个常规的预算，就是所有的成员国都要按照规则缴纳会费，这个会费主要是根据各个国家的经济体量和支付能力来分摊的。美国长期是联合国最大的会费缴纳国，它的会费占比大概是能占到20%左右，所以每年呢大概是6到7亿美元。那么中国是多少钱呢？中国现在是联合国的第2大缴费国，占比呢大概是占15%左右，每年的缴费呢大概是4到5亿美金。也就是说呢，在联合国的常规预算这一项目，中美两国加起来就承担了联合国1/3以上的经费来源。那既然联合国的会费不低呀，为什么美国仍然不太可能退出来呢？我认为原因有3点。第一呢，联合国它不是普通的功能性机构，而是全球外交体系的一个核心平台。很多国际事务呢，不是在联合国解决的，但是一定要在联合国这个场子里面走一遍程序。退出联合国的话，那就相当于主动离开这张桌子了。第二，美国在联合国体系当中啊，特别是安理会有非常关键的制度性权利，安理会常任理事国身份呢，都有1票否决权。那这是一种极其重要的规则杠杆啊。退出联合国的话，就等于你主动放弃这种制度的优势了。第三呢，从成本角度来看呢，退出联合国也不一定省钱，反而可能更贵，因为美国的一系列的维和行动、人道救援、制裁协调，如果不通过联合国的框架进行，美国就要单独承担更多的外交、军事和财政成本。所以现实中的选择更可能呢是退出这些非功能性的部分机构，削减一部分的预算，重新谈条件，而不可能是彻底掀桌子，直接退出联合国。到这里呢，我们把国家层面的账算得差不多了。接下来最重要的一步是把这些国家行为翻译成普通人可以借鉴的资产配置逻辑。第一点，在不确定的时代，不要先背确定的负担。美国退出66个国际组织，本质上就是在削减长期刚性的支出义务。当未来的回报不清晰的时候，我们要把每年必须付的钱先降下来，放到普通人身上，就是不要在前途高度不确定的时候，给自己背上一堆确定要还的钱，不要高杠杆的去压住未来，不要为了体面把自己的现金流压到极致，也不要用一定会解决问题的这种态度来进行自我安慰，先活得稳，再谈赚得多。第二点，不要把所有的资产压在同一套逻辑上面。美国现在做的并不是和世界隔绝，而是减少对单一体系的依赖。它不再把所有筹码都放在一套规则、一个体系里面。那对于普通人来说呢，这意味着不要把全部资产建立在某一个永远成立的前提之上。比如说，房价一定会涨啦，全球化一定会持续啦，或者某一个市场、某一种资产一定会长期有效。时代在变化，单一逻辑的风险正在不断被放大。第三点，我说的硬约束时代，资源类资产、国防安全相关的资产、硬资产都需要被我们重新重视起来。在一个秩序不稳定的时代，资产配置的目标呢，不再是效率的最大化，而是提高可控性和安全性。流动性好，不依赖单一的对手，遇到问题呢，自己能够做决定，这些本身就是资产配置的重要属性。美国这次退出一系列的国际组织，本质上就是在承认，有些长期承诺的性价比已经在下降，有些体系注定可能回不去了。
对于普通人来说呢，能够纠错、能够调整、能够承认环境变了，是一项非常重要的长期能力。最后呢，我们把这一切合在一起总结一下啊，美国退出66个国际组织，本质一句话：美国在给全球说，我不想再为你们的规则买单了。当全球最强的国家开始重新计算责任的时候，这个世界的运行方式已经悄悄改变了。世界正在从统一的规则、统一的效率、统一的秩序，走向各自安全、各自资源、各自底线。世界正在变得更加碎片化，不再高度协同了。那么在这样的环境之下，资产配置最重要的目标不再是效率最大化，而是避免被单点风险直接击穿。我给普通投资者3个最简单的站位判断：第一，少做那种必须一切顺利才能成立的安排；第二，给自己留缓冲地带，留退路；第三，不要把未来压在一个你无法控制的体系上。当国家开始削减长期义务的时候，普通人应该做的不是变得更加激进，而是先把自己的资产也配置得更加稳健。我是苏涵，我们下期见。